台东县社会处办理多年的长青学院课程，深受英法族长辈们的喜爱。这一年来开设62个班，丰富且多元，有1400人踊跃报名，让长者们能互相学习交流，促进身心健康，过着安定充实且欢欣的生活。谢谢我们社会处同仁的用心，可以在今天帮我们长青学院的各个班来办理这样的一个成果发表会。这是台东县的第一次啊，我们台东的这些英法族哈，真的是内外兼具啊，动静皆宜啊，文的武的全部都通啊。我们这一年62班啊，让这么多的啊老人家能够来参与，能够来学习，也互相的交流。我真的觉得，让我们长青学院可以说成果丰硕，让我们一起共同来营造，台东是一个英法族最宜居的城市。9月25号在台东县立体育馆举办103年长青学院成果发表，乐趣也乃一起上学去，由县长黄建廷颁发班长奖，感谢热心服务的41位班长们。社会处欧斐君副处长颁发感谢状，给辛苦教学的25位老师们致谢，以及颁发长青学院结业证书，由学生代表魏文玉领取。我们这些人高龄73，林月英，他住在资本，他为了上这个课，他从不会一直跳到结束，从没有基础一直到我们可以上台表演，而且他没有缺席过，精神很可嘉。感谢我的那个舞动人生老师哈，吴汉敏老师安尼吼，介细心甲阮教导安尼吼，因为阮记忆较歹吼，所以无比人较认真也袂使啦，那个年轻人吼，伊眼睛也好，耳朵也灵吼，一看就懂啊，我们吼真的都不行了，回去吼都一直想，这一步怎么跳？掉完下一步是什么？都是没有办法记的，所以要比人家好特别用心一点。简单不简单？那跳拉丁舞简单。因为我以前在上班哈，所以没有时间运动，所以很多身体的毛病，像有血压会偏高啦，或者是说酸痛什么。后来参加这个活动之后呢，我身体变好了，身心愉快啊，所以就感觉到一些酸痛都没了。喜欢英文，爱来个 English， 热情的掌声来欢迎他们的演出。大家来唱，来练习英文，不英文也是唱那个歌都很好啦。魔法学院班的长青学院课程丰富且包罗万象，9个平面静态课程项，数位摄影、书法、月桃编织、推拿拨筋、植物染、经络按摩、花鸟彩墨、皮绳与环保编织、蝶谷巴特 DIY。20个舞台动态课程有娱乐运动舞蹈班、英文初级中级班、实用性社交舞、塑身肚皮舞、二胡进阶班、二胡初级班、土风舞班、欢乐瑜伽提示初级班、陶笛高级班、日语初级中级班、拉丁爵士有氧班、葫芦丝初级班、长筋陶笛班、社交套舞班、日本舞蹈班、会命气功、长青十八健康瑜伽班、体适能健身有氧班、手语歌入门班、原住民传统舞蹈班。这样千变万化的教学，难怪长青学院里个个卧虎藏龙，身怀绝技。台东所在综合报道。